听到他们这首歌，我不想说话，我只想安安静静的去听歌，去欣赏，去享受。哎，狗哥出来了。我没想到狗哥的 rap 和这首歌融合的真棒，这首歌绝对会在我的歌单里。海泉哥的和声也是太棒了，真的。啊，这高音。这还是个长音啊。看完这个表演，我想说四位哥哥都表现得非常棒，然后我想加一句，就是刘佳你很棒啊，不是，是林教授你很棒，刘佳我羡慕死了啦。